最近又有那个叫魅影事件的吧？受害的人好像在不断增加，但就算是这样，也没人敢站出来说点什么。为什么下午还有课啊？嗯，这也是魅影搞的鬼吧？还不到报警的程度吧？那样做好麻烦啊！我与您的关系，您还希望有其他关系吗？ 你是不是觉得我是在折腾你？你仅仅是陪在我身边，我就会感觉斗志满满。听说东京有很多情侣圣地，哎，你问我感兴趣吗？再多一点点，哎呀！看昨天的比赛了吗？前辈的那个射门，太厉害了吧！ 感觉精英社的前辈们都好帅气，安全屋，暂时放心了。看起来还算有点能耐，保持警惕。嗯，这里面会不会有什么？那里不对劲，小心一点。敌人很多，没问题吗？什么人？ 现出你的真面目吧！准备好了吗？预告性的效果只有一天，只能在那天之内道出密码。只求三天和美女的心，全都是本大爷的。我再也不会犹豫了，让木内改心吧。这一球也是我的愤怒。难道你出场了？干得好！准备就绪，随时可以登台。这招可不得了。 干掉他们！不用卫门，觉醒时刻，终结一切吧，戈尔修拉！献上祝福的歌声吧，普罗塞夫娜！演出时刻，要来喽！五府看门人，我们可是最强的，还罢，正义的化身，天选之人的力量，可别小看了。 以比剑还要强韧的笔锋来斩断味觉的平庸者，反抗吧！